今天呢，我们来了台南的一日游，那临时起意，想说因为这边交通比较不方便，那我们想说把车子停着，然后来租他们这边的 iRent 机车。那因为我们没有租过 iRent 机车，所以想说来记录一下，体验看看是不是真的也很方便呢？没错。OK， 那我们就看着吴先生租 iRent Go。首先一样打开 APP。啊，它这是一定要排的，是不是？可以直接跳过，没关系。哦。解锁了。解锁了。解锁之后呢？要打开车厢是吗？有了。啊，怎么开？就按下这个。按哪个？这个。哦，它 APP 里面有。然后有这个。哦，防那个什么，防脏的。来，2顶安全帽。真的耶，里面有2顶安全帽，所以我刚刚还问了一个很白痴的问题，想说里面到底是1个安全帽还是2个安全帽？结果是2个。好吧。你看里面都还蛮干净的，因为大家。你看一下，因为大家一定都有放那个套子，我觉得啦。大家一定要使用这个。来，我使用一次给大家看。来了。对。为什么毛毛虫怎么用啊？你会行没行啊？这样。没错，把它的慢慢的打开，要小心哦，因为我觉得它蛮薄的。怎么样？加。好，再戴上安全帽。哇！着装完毕。好。哒哒。OK。够了，出发，拜拜。我刚刚还去买了装备哦，去买了防晒的袖套，不然这里实在是太热了。然后他还买了一个手套。看这个太阳这样子，这样晒下去会变成欧郎哎，对不对？哎，前面是不是有50兰啊？好像在 7 前面左手边。哒哒，答对了。我们先来买50兰。这里。50兰到哩。露出来了。塞满。买到了。Double 葡萄柚。但是是要加钱的哟。对啊。耶 ，Go。我来帮你拿。葡萄柚绿，叮叮叮。基本上那个葡萄柚差不多半杯了。我好像刚刚有看到，很不错啊。我们要去吃午餐嘞，拜拜。我怎么觉得我头上还有浴帽的感觉？怎么样？来摸一下，确定我有拿下来。哎，你才夸张哎！怎么了？我穿短袖，你给我穿长袖。那，你是男生吗你？看一下，拜托。我穿短袖啊，这位先生给我穿长袖。都在买这样的话是这个这样才1支。好，一个这个。3两目前要等比较久，要不要带2支这个不用等，做法一样，是大小差别而已。好。好，帮你带2支。然后再一个马铃薯。再一个马铃薯。对。加好了吗？对。加的话是165元。等我一下。对呀。这边是我的，谢谢。
球球是这样。在335元点一下，谢谢。我在后面那个人说上次有买，觉得还蛮好吃的，我才想说买一下，当回家的点心。等下就吃完了啦，点心。什么叫做气压式炸锅啊？它是用气压下去焖的。好香哦！我的妈呀，这会不会太邪恶了？好吃喽，手里哦。好看啊！小姐又太夸张，它真的会喷汁，认真。烫吗？你看它里面真的有汁哎，超烫的，但超好吃的。难怪要排队。哥换一下好不好？哥也不见得会。这间炸鸡洋行啊，这个是他们精选的8两重的腿鸡腿，所以他们有3两重的小腿，跟8两重的大鸡腿。可是大鸡腿呢，它是属于招牌，所以去的人都会点这个大鸡腿。我试试看，他们做法比较不一样，他们是用焖锅的方式，应该说他们是用压力锅下去焖，所以他们会把那个汁锁在里面，所以吃起来，其实你看它炸起来不像一般我们外面吃的那个炸鸡腿，就是会硬硬的，有没有？真的，有没有？是软，所以它把它的鸡汁都锁在里面。你小心哦，怕会滴哦。是不是？你看一下它里面的肉，这个肉质里面这样子是一般外面炸鸡腿，单炸鸡腿是炸不出来的，炸不出来。它这个肉没有超嫩的，你看，真的有汁哎，超嫩，真的。喂，停下来。它是真的有肉汁哦，对不对？再搭配它的那个盐，胡椒盐，完全绝配。先生，我可不可以让我好好吃？让我好好吃好不好？这什么？这是它的那个烤地瓜，烤马铃薯烤马铃薯。地瓜长这样。你看是一整颗的哎，好酷哦！第一次这样吃哎，对啊，超可爱的，而且它还有附一包盐，它是盐，先吃看看，它就是整颗马铃薯，很好吃，你要吃看看吗？很酷哎，我第一次吃到一整颗的这样，完全没切片。现在抵达换电站，第一次换这种电池哎，它是 Kimco 的。换电池的地方在这边。是一次换2颗吗？还是一次换1颗啊？它怎么1颗在闪？
这颗是没电了刚刚在亮的，就是这颗比较美，就这颗没电这颗。那就换这颗就可以了吧对啊？是不是？换一颗就可以了。这么长，你重吗？轻诶，跟 GoGo 比呢？轻很多。多的比较重。取出蓝灯闪烁电池，请取出蓝灯闪烁电池。蓝灯闪烁的电池就是可以取下是吗？它要自动关回去了。你是按什么？这个关都是用手闭电池。机操作。哦，好啦，那我们换完电池，我们要去还车喽，走吧 ，Go！ Go！ 我们已经要来还车了，我先开车厢好，先把东西拿一拿。还车。它是算时间的嘛，对不对？